好，在这一边呢，它有 R 跟 T 的 value，然后我们在这一边呢，你就可以看它给的是这样 RT，所以我只看 RT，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呢，这一个是我的这样来看，然后这一个是我这样来看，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 R 等于54的时候，T 等于36，所以我的 R 等于72的时候，我的 T 等于 Y，OK。Okay? 然后他在这边说 R varies directly as t，这样就是 R 打叉 t，然后就 R 等于 kt，你的打叉就变成等于啊，等于 k 这样啊，OK 等于 kt，然后在这一边呢，你就可以放54，R 是等于54放进去，然后 k 36，所以我的 k 呢会是54除以36，然后我们在这一边我有54除36，我拿到的是3/2。所以 k 是3/2，所以我的 r 等于3/2 t，然后过后我的 r 是72的时候，我的 t 会是 y，所以我的 y 会是等于72乘2除3，然后这一边就72乘2除3，然后拿到的会是等于48，所以我的 y 会是等于48，是 OK，C。好，在这一边的时候呢，我们在做的是这一个 r 这边放 r 进去，r 这边放进去，然后这一个是 t 这边放进去，t 这边放进去，然后这一个是 k，然后这边是 k，我刚刚把这个 k 放进去，它就变成这一边这样，OK 好，然后接着来我们再看下一题，在这一边呢，我们有 y。Very inversely, inverse 呢就打叉一伯，OK，然后就 y 等于 k 伯 x cube，然后我的 x y 等于4的时候，然后我的 x 是1/2 power 3，所以我的 k 会是4乘1/2 power 3，所以它会变成1/2，所以我们在这边4乘，然后括弧1/2，然后 power 3，然后我拿到的是1/2。好，然后他说 x 等于 y 等于1/6的时候，所以我这边就有 y 等于1/2，然后1/x cube，OK，所以我刚刚的这一个呢，我也可以把它写成这样的东西，就是 k 1/x cube，OK，打叉就变成等于 k 嘛，那个 k 可以写上面，也可以写外面，因为它1/2我写外面，它会比较看得比较清楚啊，所以它就会变成1/2。1/16，然后1/x cube，所以在这边我要的是 x，我把我的这个 x cube 乘上去，16乘过来，所以我的 x cube 等于2乘1/2乘以16，OK，1/2乘以16，然后就8，所以我这一个8是2 power 3，所以我的这一边就可以拿到我的 x 等于2，所以答案是 C，x 等于2，OK。当然，你也可以是有这个 x power 3等于8，所以等于 x 等于 cube root of 8，然后你拿到2，你在你计算机这一边你按 cube root of 8，然后你拿到的是2，所以这一边这一个，我们只要 cube 搬过去变成 cube root，OK，square 搬去过去变成 square root，然后 square root 搬过去变成 square 这样的一种东西，所以在这一边呢，这一个也是同样的东西，就是说我的这一个。y 等于4 y 等于16 y 等于4，还有 y 等于1/16，然后接着我的 x 等于1/2，我的 x 等于1/2，这样放进去，然后我就可以找它的剩下的那个 x，就是这样的，OK，然后当然最后我们还有这一个是 k，而 k 等于1/2，我放进这个 k 里面，这个 k 里面，然后这个 k 里面，OK。好，这样，好，接着我们再来看下一题，在这一边呢，他说我的 p vary directly at square root of q，这一个是 square root of q，所以打叉 square root of q，inversely of r，所以 p 打叉 1/r，所以我就有 p 打叉 square root of q over r，所以 p 等于 k square root q over r，这样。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呢，他没有叫我们找这些东西，他就只是要你写成打叉这种东西而已。
所以其实呢，我这看这一个部分就可以了。然后在这一边呢，我们的 square root of q 啦，它有两种写法，第一种写法呢是你这样写，第二种写法是 q power 1/2，所以这一个呢，你也可以写成是 p 打叉 q power 1/2 over r。你看在这一边，你我的 square root of 九，我其实是三，OK square root of 九是三，然后我的这一个九 power 1/2，然后它也是三，所以我们能够知道呢，就是说我的这一个 square root 呢，其实就是我的那一个power 二分之一，OK，所以这一个跟这个是一样的，所以我的这一个就 p 打叉 q power 二分之一 per r，等下 square root of q directly square root of q。square of r 这边是 square of r，这个是 square of r 这个地方，这个是 r square，所以我刚刚这边写错了 r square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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所以这一个是 b，所以它答案是 b，OK，好，CCB 对了，OK，好，就是这样。